随着潮水的退去，被鲜嫩爽口的海藻所染成绿色的巨大岩石，终于再次从潮水中露出了脑袋。这是生活在巴西热带海岸上的螃蟹们梦寐以求的美味佳肴。为了不错过每日只有退潮时期才会出现的进餐机会，每天在潮水即将退去之前，都会有大批的红石蟹与普通冰蟹在礁石之上焦急等待。随着脚下的潮水一点点下移，螃蟹大军们开始行动了起来。长满海藻的觅食地距离海岸大约有100米的距离，螃蟹大军必须要在尽量不碰到脚下海水的情况下到达那里。这是一场与时间赛跑的游戏。在潮水再次回归前，螃蟹们必须要到达那片绿色餐厅并填饱肚子，从脚下的岩石跳到另外一个岩石之上，这是螃蟹们此次旅途的主要通行方式。脚下的海水在螃蟹们看来似乎十分的可怕，但事实上真正令螃蟹大军畏惧的其实是藏在海水之中的东西。可怕的链蛇鳝是捕捉螃蟹的高手，在螃蟹大军赶往觅食地的途中，链蛇鳝会埋伏在礁石缝隙间，向猎物突然发起进攻。链蛇鳝口中看起来不太锋利的盾牙，是能够轻易碾碎螃蟹坚硬外壳的得力帮手。如果不想永远地停留在路途中，螃蟹大军就只能尽量地离水远一点。现在距离目的地还有一半的路程，螃蟹们并不会因担心脚下的猎手就畏惧不前，把自己的肚子给填饱是他们此行的唯一目的。这趟旅程虽然只有100米的距离，但是螃蟹们所要面对的敌人，事实上其实并不止链蛇鳝一位。在途中，螃蟹们不但要防范海鳝的突袭，拥有着9颗大脑的章鱼也是一位难缠的对手。章鱼与链蛇鳝一样，都是螃蟹的天敌。在确定好猎物的前进方位后，章鱼埋伏在了猎物的必经之路上。不过它的伏击并不是每次都能够百发百中，今天它遇到了一个硬骨头。然而眼前这只侥幸逃离的螃蟹还没来得及放松，一条链蛇鳝突然从远处冲了过来。被链蛇鳝死死困住的螃蟹只能拼命挣扎。万幸的是，在这次旅途中，幸运之神眷顾了他2次，又一次虎口逃生的他，这一次终于成功到达了目的地。当心心念念的海藻被送入口中的时候，好像一切都值得了。2个小时后，潮水就会再一次淹没螃蟹大军们的觅食地。在吃饱喝足之后，很快又一次严酷的旅程开始了。